动物园于是叫齐记者用只牛拖住架车游街，然后就打烂架车。当日中国质量协会正式受理咗呢一宗全国第一宗因为质量纠纷而公开破坏架车嘅事。内地传媒大幅报道事件背后引发嘅关注，有民意调查就显示六成市民觉得车主打烂架车有炒作嘅味道。就是说，当产品质量有问题的时候，你应该通过法律的途径维护自己的权利。但系近七成消费者就认为内地法律唔完善，致令到有人通过传媒而唔系通过法律途径解决争端。消费者有时候确实有一种投诉无门的感觉，走门走不进你就跳窗户，跳窗户你就存在着一个风险，走门的话就比较安全，但是我们这个门确实不太好打开。四成人就话消费者本身质素唔够，更加值得留意了。尤其是中国已经加入世贸，消费者面对外国商家，正确的消费意识更加要提高。打烂架车这一幕是过激的话，那这一幕就可以说是中国消费者团结维护权益的经典镜头。几个声称同样遇到车辆问题的车主组织联会，无论今次结果是怎样，在当局鼓励消费的时刻，这件事在内地引起了对维护消费权益的讨论。架车已经运了去北京，随着它上路，这宗纠纷进入了相对比较冷静的新阶段。虽然挡风玻璃、头灯打烂，但是引擎没事。车主希望国家有关的检定部门介入检查架车。汽车公司就说打烂架车是没有必要的，不会对被打烂的损失负责，但是可以协商用双方都接受的方式检验架车。亚洲电视记者封小宁报道。在深圳市有不少非法经营的地下邮局，他们会